7月13，防疫警戒小可解封了后，侪风景区的店头是真希望加减会当有一寡人客。未解封的头一个礼拜，家己布袋渔港甲风景区拢开始有游客来遮行搭，有生理先活动5万，这返来的心情总算有较轻松啊。嘉义县布袋渔港的市场，早时啊，就有民众来遮买物件。市场的档仔讲，未解封了后，第一个礼拜假日，感觉人有变较侪。想要微解封第一个假日来这边买很多新鲜的鱼货。工作人员会在外面做控管，有计算人次啊，一个进一个出，这样计算最大容流量。为着要配合防疫，伊市场嘛有上侪600人的限制。除了嘉义县的观光渔区，伫嘉义市的过义生活村，这个店头讲，未解封头一个礼拜日，业绩差不多有增加2成左右。这里的管制啊，快都做得很确实，所以还是有很多游客愿意来。对，刚好微解封就出来走走。因为疫情，嘉义县市真侪店头停业要2个月，这站未解封开放，一寡风景区也未出现人上侪的情况。店家拢表示，会当开门做生意，加减补贴一寡开销，对因来讲压力减轻袂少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